过，这不是我范儿，我是傲娇范儿，你知道吗？我走傲娇风格。Hello， 飘哥，飘哥晚上好，欢迎独自寻欢的顺少爷。哎，这局很好啊，没有小霸王，直接就进了。可以哦，可以哦。飘哥，我要超神了，你看着啊。赵桓虚，那悲剧肯定就是你，凭什么悲剧是我呀？我操！对面哦，卡牌能直接秒我。你有一双舍人心，超鬼，哼！我一定是超神的，你给我等着。小霸王都睡觉了，明天要上课哦。傻逼啊！我操！他脑残吗？这不真是无语！我操！谁拿的鱼血？后面一击。人家吃你们大宝剑，别逗我玩呢。不是我们换线。这个一二三打飞机到底有什么技能打打？老子的法拉利，你个傻逼！勾一次就死了。
来，我却有气又无奈，手机刚好响起来。 Merry Christmas to you，梦中不安里出牌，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全都在自嗨，路过几家店门口闪过一个念头，就连叮当都相爱，每个铃儿在等待，我突然傻笑起来。 Merry Christmas to you，让不让双排啊？你什么段位啊？看着眼睛，我非常喜欢。